我的韩国公婆和大姑姐来我们家看我爸妈给他们又做了些啥。你看我爸妈在这忙活，今天做山东打卤面。以后我做的好。我妈又拿出这个我们家最爱的咸菜来，是个芥末口味的。这哪是泡？哎，这个不是纯净水，这是泡的全是。金女婿开始安排每个人的咖啡。看我爸做这个卤猪，好看呀！再捡个泡菜。做什么？吃饭，爸爸吃饭。带上哪有？这个那没来过。你倒吗？我。都爱吃这个小咸菜。也不知道他们怎么交流的，能在一块聊起来。2个爸爸去遛孩子刚回来，给我婆婆大姑姐都准备的什么这个早餐燕麦呀，什么关东煮啊，这个也是燕麦呀，零糖的这个糖啊，还有这个低卡的一个意大利面。给他们带走了好多好吃的东西，我老牛车里面都有，我都没有拍全。你像这个日加农的早餐呀，给2个外甥准备的小奥特利护眼软糖，我最爱的咖喱，还有对女生好的金喜膏。还没点，就给自己拿。那准备了1兜子，2兜子都打包带走的，收拾就拿走了。这是有名的正儿八经的安东鸡和街上买的安东鸡是吧？正宗的。还有家里面波多，唱起歌来了这个，你看。看我们家这一堆伞，伞又伞，伞中伞。你少不少？这少不少？我用这个大安东鸡。人家都是韩国婆婆给送泡菜来，我们家婆婆是吃着咱们中国的泡菜，真的很好吃，又走了一箱。老太太还很识货呀，这泡菜我老牛车里有。大姑姐想吃凉拌黄瓜，不会拌，让我帮她拌一个带走，都拿走了，又装了满满一车。你说孩子睡觉了，哎呀，你大姑先给的红包。说给你们太辛苦了，说这2天。太客气了。看看一片狼藉，咱们准备开始大扫除吧。而且吃饭咱迎接下一波。你还得咋了？这成民宿了，一波一波的迎接。你姐夫的混不来。哎呦我的天呀！我又被金女婿来安排上配菜，赶紧配了，我做饭。放点洋葱、大葱、大蒜。调料来了啊，多倒点的不行。爸爸好不容易把院子收出来，咱就不折腾院子了啊。行，等着下周我搬家以后，我好好给你们补补吧，给爸妈买肉。这样抓一抓，腌一腌，一会儿一加热就行了。好，开始加热。这是我儿子第一次敢自己骑，我的天呀！不会，他这个脚老，那个脚老夹着。可以了，熟了。这个乌龟锅挺好用啊，挺好的。这盘子都能当菜盘子。不用泡泡水吗？这个？这是不粘锅的哥，可以吗？很好。好。这中午的安东鸡。爸爸妈今天太辛苦了。哎呀，不辛苦，不辛苦，做菜太辛苦了。跟老爷干杯！干杯！哎呀！